各位观众好，我是瘦瘦。新逢高雄电影节20周年特别企划，我们究竟展开了什么别开生面的内容呢？就让我们拭目以待。20年这么久，就是超久的，我现在才20岁而已。我想起以前啊，凤飞飞有一首歌叫做《明天20岁》。那什么台北金马那个我们都不管它，我们就是会来看高雄电影节。刚开始的电影节看的人很少，我心里都有在担心，可能以后就不了了之了。我有一年买过最多大概40张，因为有时候有些两场嘛。那你要舍这一场，他可能会撞到那一场。这个就是会有一个人生的哲学的抉择。那小朋友出生以后，就是看电影就是什么都是妄想。突然出现了一部是我之前有在关心的那个 SMAP 后来的团体的电影，因为那部真的非常非常小众，但是来到高雄电影节，所以不看怎么可以？要告诉大家一件事，就是先翘课，然后看完电影有了一个很深的感触，可以到爱河那边散步，你就会觉得刚刚电影就是在讲我。我看电影哈，看很久，结果也交了很多万年之交。那个年轻人很好心，他要载我，还长得很帅。刚好那一场又有映后嘛，就引人出席，然后就觉得哇，怎么高雄也突然有点像星光大道那种感觉。短片竞赛我记得好像是10年前后那时候就有开始了。最独特应该是短片，然后还有 VR 的项目。一个 VR 的东西我觉得还蛮有意思，就是好像带你上天堂吧，模拟祖先视角吧。我们就会开始讨论说这个祭品放得不太对，啊，这个怎么会这么摆？高雄电影节最重要当然就是要有高雄，所以我们有高雄拍，然后还有高雄人投资的电影。就是电影有一个画面，就是会有一群渔船在集结抗议，所以就靠我们这艘艇去做载运，还有摄影机的载运。我们当初不知道说载到你们的器材这么贵。回去引爆点我看了3次，我才感动说，哇，真好。你来高雄拍片的话都会比较顺利，我们摊商几乎都是全力配合。导演说 action 就走，然后停之后，然后又回到原位，这样子就反复好多次，然后拍到凌晨2-3点。我是去遐探班了，结果伊讲较紧的，讲叫我进去里面啊，演临时演员，怎啊在遐坐咧喝木瓜牛奶啊？电影节有啊，我有去看啊。有一年是破风嘛，就是在高雄拍。然后他必须要就是开道嘛什么的，没有这些交管，我们也不会看到破风。破风也有看啊，那一部戏是让我压力最大的一次，因为他们骑脚踏车是整条路都要封，又是主要道路，我们那个资源都超过12小时，像吃饭什么都跟着剧组这样。你会觉得你是他们的一份子？就是有一个好像是张震岳吗 ？No， 那个也张震岳有一点。哎，对呀，张震岳是唱歌的，对不对？那时候因为需要一个小朋友，我的宝宝刚好那个时候符合那个年纪，提供宝宝赞助了你的宝宝。对对对，可是又需要一个妈妈的角色，所以我又把自己给献了出来，所以就妈妈跟宝宝的角色就刚好符合了剧情的需要。比较记得住的就是说。就是甜蜜杀机，这个大明星哈，能来到我们社区来那个拍片这样子，跟这里的住户啊或者是朋友啊一块去看，就好兴奋啊！哎呀，我们的社区怎么在里面？哎，这是哪里这样子？高雄电影节在高雄应该是物超所值，我从事抽到最大奖电视机一台。有一年我是抽到那个虎航赞助的机票，所以我就排除万难，在3月一个人。去了东京一个礼拜，爽。我觉得我看电影会有一种仪式性，就是那个叫阿呆干面，是不是？他一碗大概40，我大概会吃3碗，把自己灌得非常饱。譬如说很深夜的场次，可能9点多、10点多，就会逗留一下下，然后找一下附近有没有什么可以去待的地方啊，有杏仁茶啊，然后小吃店，就可以聊比较晚。那你会觉得？电影节好像结束，虽然它正式的期间结束，可它好像没有结束，因为这城市的这些东西它还在发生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它应该像个节庆，我为期1个月，超大的庆典，就是全台湾的人都在看高雄电影节，那这样应该很酷。我期待的跟这个有一点不一样，
我觉得我们不必跟台湾里面的比啊，那没意思啊。我们拿釜山影展当标杆，看看我们多少时间去超越它。人生如果没有压力，哪会成长啊？高雄电影节20周年，我们现场见。等你哦，等你哦。啊，有那么久啊？对，有那么久。还真的不知道哎。所以说你们这个宣传要加油。